据媒体报道，刘德华华仔与华嫂朱丽倩6月23日度过5周年结婚纪念。他去年冒着46岁高龄产妇风险产下爱女刘向慧，女儿已15个月大，让华仔幸福沉浸天伦乐。今年5月传出他想再生一个儿子，47岁的朱丽倩爱夫心切，决定再冒一次高龄风险拼第二胎。不仅跟着华仔拜佛求子，上周更被目击素颜现身香港铜锣湾，拜访明星中医求调养身体秘方。